寻求历史答案，走进直播历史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节目。大学是每一个初高中学生心中的圣地，有人比喻大学生活就像是一个小社会，在学校里什么样，日后的社会只会比其更复杂。在大学的生活里，更主要还是学习，只有通过学习才能更加武装自己。一次鉴宝节目中，一位女大学生来到现场，据持宝人讲，她所带来的藏品是她在大学时间买的，她在上大学之前就已经对珠宝喜爱有加，而且对喜欢上的东西往往会不惜一切代价。在大学生活中，他从朋友那里看到一个玉手镯，非常喜欢。可能他在家中也比较任性，他利用学校的无息贷款等政策，为买到这个手镯花去了80万。这个数字让人目瞪口呆，一个大学生是什么让他有如此的魄力？据他讲，他的这个手镯是被称为绿茶珀的化石打造的。在众多的琥珀中，有蓝珀、血珀以及金珀，绿茶珀是比较稀少的琥珀，而且硬度也高于其他的琥珀。它的这个手镯整体通透，没有一点杂质，用放大镜看有少量的气泡。它之所以狠心买下，一个是因为其质地的通透，颜色的纯正，还有一个原因就是他知道开出这样的琥珀用料是非常讲究的，而且这个手镯还带有一个镯芯，他也是非常喜欢。经过专家多方面的鉴别，确定其是真正的琥珀，和田玉打造，但是属于现代的新的工艺品。那么它在专家的眼里值多少钱呢？据持宝人讲，他之前也接触珠宝有6年之久，有人曾出价300万购买，但是他考虑宝物比较纯正，以后可能没有机会再遇到，所以就没有出手。专家则认为在市场上恒定并没有这么高的价格，最后给出了10万元的参考价。